县议员徐子芳呢，他是针对美仑溪改善规划还有愿景提出质询，希望县政府可以做好规划，让花莲市素有母亲河之称的美仑溪可以发展出新的观光亮点。美仑溪被誉为花莲市母亲之河，秀丽的水景让大地有了柔软的条线，下游河段毗邻美仑山，连接完整的生态场域，这样美丽的风景也成为县议员徐子芳质询的焦点，并且也和县长许正伟进行面对面的沟通，未来希望花莲县政府能够做好整体规划，打造美好新花莲。这次质询的内容是针对美仑溪为主，对于美仑溪的改善和规划以及美仑溪的未来，其实都是我们非常关注的。那美仑溪呢，就是我们花莲市的母亲河，那怎么让美仑溪能够成为花莲观光的亮点，而推动美仑溪以及周边的建设呢，会带给花莲极大的影响。那在这个部分呢，子芳也会更加的努力来推动。现在徐子芳希望县府能够做好下水道箱涵引入河川，污水经由花莲地区水资源中心收集处理之后予以放流，改善居民的生活环境卫生，也达到净化河川、增进水资源利用的目标。记者九安华报道。